Hmm. Hi. Hmm. 再见。 老顾是我见过世界上最唠叨的人，你如果跟他说过话，就能知道我的意思了。他简直比那围着驼牛转的苍蝇还烦。还好有你在，不然我就被那东西扯到流沙里去了。杀捕就是这么有趣，需要去跟猎物拼命，有时候还不一定谁赢得过谁呢。我就喜欢这种刺激的感觉。 你也能看出来吧，我杀捕的技术那可是沙石镇数一数二的。不过看你的样子也不常出来玩，每天累死累活的工作，哪有时间来体验沙漠的乐趣？以后啊，还是对自己好点吧。那这些给你，就算谢谢你了。糟糕，时间不早了，我得赶紧回家了，不然老顾又得唠叨我了。 拜拜啦！
你这样我都没法接订单了。那是不可能的，我一步也不会让。好吧，随你怎么样吧。我的好米啊，你看看你自己，做完那个什么吊车才多久啊，现在又跑来接订单了。你这简直就是没病抓药，自讨苦吃。你说说，是不是努力得太过头了？哪有你说的那么严重？再说了，我今天也没别的安排啊，不接订单还能做什么呢？那能干的事情可就多了去了。我跟你说啊，工坊主，你也来接订单啊？瞧瞧你们一个两个的，都是工作狂是吧？我还偏不信了，今天你们两个必须跟我一起去玩。嗯，也行，偶尔休息一天也不是坏事，我也确实有点累了。那你呢？我和小西要去玩，你跟我们一起吗？这有什么好问的，当然一起啦。我想想，应该带你们去徒手攀个岩呢，还是来场狂野的骑鸵鸟比赛呢？小西，你说的那些都不错，等我早上不小心磕到脚了，最好还是别进行剧烈运动，要不咱们就去金额游戏中心玩会儿游戏吧。啊，游戏？那是只有小孩子才会玩的东西，我们这些成熟的大人都爱去大自然里面玩，体验自由狂野的感觉。还有啊，好吧，既然你们想玩，我就勉强带你们去一下吧。事先说好啊，我可是绝对不会玩的。哇哦！好了，趁我还没改主意，咱们就赶紧出发吧。游戏中心，呵！嘿，你做到了，你真是我的大救星。我以后要是缺货了，也会去订单板上发布订单的，你可以多关注一下。我们正要开始呢，咱们一起玩吧。好了，看看这游戏中心还是一样的无聊，看咱们也别进去了，就在外面玩这个什么打地鼠吧。我平时路过看见两个人也可以一起玩，正好你们可以试一试你比谁更厉害。好啦，我说完了，光是跟你们啰嗦这些都累，跟听老库唠叨差不多，我都困了。别管小西了，工坊主，我们就一起玩打地鼠吧。
你太厉害了，刚刚是怎么做到的？下次也教教我吧。真是太有意思了，我以前都是一个人来，没想到两个人的模式也这么好玩。哎，小西呢？难道他进去了？嘿，原来你在这儿！大王，哎呀，这边这边，哎呀，怎么又输了？再来再来，这什么机器，太卡了！小西，你不说你不玩吗？别急着叫我呀，我还没打完呢。完蛋，我金额币花光了。米安，你怎么都不告诉我？这些游戏太有趣了吧，我刚刚心脏都快跳出来了，实在是太好玩了。而且瞧，我都玩得有点饿了呢。那我们接下来就去蓝月亮吃个饭吧，出发队友们。嗯，工坊主，一起去吃饭吧。你好，当你在沙漠里面冒险的时候，工坊主一定得注意四周的情况，危险随时有可能会出现。再见。这次我来请客啊，你们俩随便点，别跟我客气。但也别太不客气了，我可怜巴巴的零花钱都是给我爸妈打工来的。好啦，快点菜吧，我现在要去给你们准备一个惊喜，所以得先溜了。别急，我马上就回来。惊喜？哎，小西不知道又有什么鬼主意了。别管他了，我们点菜吧。要选择吃什么可真难。这样吧，你来点，我都听你的。可以送我更有趣的礼物，我等着呢。好啦，今天我玩够了，就回家去了，以后有机会再一起玩吧，拜拜。拜拜。工坊主，你还好吗？没有被小西吓到吧？你还是比我厉害，我最怕这种东西了，可偏偏小西最喜欢整蛊玩具，每次都把我吓一跳。不过，今天还是很有趣的，以后有机会，
你也可以跟其他的朋友一起出来玩。不过约朋友出来玩之前，你得多给他们送礼物，增进感情才行呢。我相信不是每个人都像小溪一样调皮，镇上其他人相处起来应该都会挺轻松的。好了，我也得回去工作了，今天跟你们一起玩很开心，下次再见了，工房主。你好，很多人说沙石镇正在走下坡路，但对于我这个外来人来说，这里生活开销低，倒是个很不错的地方。拜。Thank you.
石镇最好的地方就是永远都有东西可修，这样就不怕失业了，对吧，同行？再见。
Huh?